地大物博的中华大地有数不尽的美景，无论是美丽的山山水水，还是神奇的自然现象，都让人心驰神往。您知道中国自然景观有哪些最有名吗？1985年，国家有关部门评选出了并列中国4大自然奇观，它们分别是吉林雾凇和桂林山水、云南石林、长江三峡。这些中国奇观美景，如果不亲眼见一次，就太可惜了。这4大自然奇观你都去过了吗？一起去了解一下吧。我是旅游推荐官，朋友们看过这段视频以后，请别忘了长按关注和点赞。1. 吉林雾凇。吉林雾凇是4处景观中最为特别的一个。在吉林，每到冬季，尽管松花湖上一抹如镜，冰冻如铁，但冰层下面几十米深的水里仍能保持摄氏4度的水温，水温和地面温差常在摄氏30度左右，于是就形成了市区以下几十里不风洞的江面，温差使江水产生雾气，江面上白雾袅袅，久不消散。沿江那10里长堤，苍松林立，洋流抚江，就在一定的气压、风向、温冻等条件的作用下，江面的大量雾气遇冷后，便以霜的形式凝结在周围粗细不同的树枝上，形成大面积的雾凇奇观。由于拥有得天独厚的自然条件，所以吉林雾凇又具有持续时间长、厚度大、出现频率高的特点。每年从12月下旬到历年2月底，都是在吉林市观赏雾凇的最佳时节，最多一年可出现60余次。在冰封时节的吉林，草木都已凋零，万物也失去了生机。然而雾凇奇观却总能忽如一夜春风来，千树万树梨花开的降临北国江城。那琼枝玉叶的袅娜杨柳，银菊怒放的青松翠柏，千姿百态，让人目不暇接。一江寒水清，两岸琼华凝，是吉林雾凇那仪态妖娆、独具风韵的典型概括。当雾凇出现的时候，慢慢降低，披银戴玉，仿若柳树解银花，松柏占银菊一般。一时间，雾凇奇景把人们带进如诗如画的仙境之中，这让许多有幸身临其境的中外游客赞不绝口。忽如一夜春风来，千树万树梨花开，无可奈何花落去，幸曾相识燕归来，就是雾凇出现和退去时突然性的特征。吉林雾凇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的性情，难免让人偶遇之下陶醉其中，更有人苦盼数日却难觅芳踪。其实只要稍加了解雾凇的脾气，游者便可轻松与之相逢。吉林雾凇有如下9大特点： 1. 奇丽壮观； 2. 实属稀少； 3. 频次之冠； 4. 时间超长； 5. 密度最小； 6. 精英洁白； 7. 有益无害； 8. 产地优越； 9. 天人合一。人们把吉林雾凇的观赏过程大致分3个阶段，即夜看雾、晨看卦，待到近午赏落花。在每一个时间段内都能让人感受到不同的惊喜。夜看雾是指在雾凇形成的前夜，观看松花江上出现的江雾景观。该景一般会在夜里10时左右出现，松花江上开始有缕缕雾气出现，继而越来越大，越来越浓，大团大团的雾气升腾着，翻滚着涌向松花江两岸。霎时间，江边的街路、建筑都被大雾所笼罩，游人将置身于浓重的云雾之中，江边的建筑物、树木也在雾中若隐若现，灯光也变得扑朔迷离，整个街路仿成为云海仙境一般。一般说来，当夜的江雾越是浓重，次日的雾凇景观越是壮观，这也成为了吉林雾凇预兆的重要征兆。晨看卦是说清晨起来看树卦，经过一夜的浓雾，清晨当人们再次来到雾凇观赏区时，前夜那10里江堤上黑深深的柳树、松柏和千年榆树，居然在一夜之间被江雾染得一片银白，在眼前豁然呈现出一个银色般的梦幻般的奇妙世界。江边的树木凝结了厚厚的雾凇，太阳被晨雾遮住，每一棵垂柳的枝条都晶莹闪烁，宛如玉枝垂挂，在微风中轻轻摇动。诸株被雾凇所装扮的松柏都是银菊吐丹盛开，寒冬腊梅怒放，就连路边的小草也被雾凇包裹得毛茸茸的。
待到金吾赏落花是描述观赏雾凇脱落的情景，一般在上午9点以后，阳光微风怀着对雾凇的嫉妒，促使凝结在树枝上的雾凇开始脱落。最初只是一点一片脱落，接着是成串成串的滑落。微风吹起脱落的银片在空中飞舞，明丽的阳光辉映到上面，在空中形成五颜六色的雪莲。纷飞的雾凇像雪花一样落到人们的头上、肩上，使人感到格外清凉清新。2. 广西桂林山水。桂林山水是对桂林旅游资源的总称。桂林山水是中国10大风景名胜之一，是中国山水的代表。典型的喀斯特地貌构成了别具一格的桂林山水。桂林山水所指的范围很广，项目繁多，包括景点有桂林独秀峰王城景区、桂林瑶山景区、龙胜龙脊梯田景区、桂林市猫山景区、桂林资江景区、桂林八角寨景区、玉龙河景区、月亮山、芦笛岩、桂林天门山、资源县宝顶景区、桂林漓江风景区。这里的山平地拔起，千姿百态，漓江的水蜿蜒曲折，明洁如镜，山多有洞，洞有景奇，洞中怪石，鬼斧神工，琳琅满目，于是形成了山清水秀、洞奇石美的桂林视觉。桂林山水的山水风光举世闻名，千百年来都享有桂林山水甲天下的美誉。2014年6月，第38届世界遗产大会上，以桂林为首的中国南方喀斯特第2级项目申遗成功，成为世界自然遗产。桂林处处皆胜景，漓江山水堪称其中的典范。漓江风光以桂林阳朔为最，桂林山水甲天下，阳朔山水甲桂林。群峰倒影山覆水，无山无水不入尘，高度概括了阳朔自然风光的美。从阳朔到桂林，乘船逆流而上，游漓江，船驶出不久，便会远远地见到一座顶峰悬挂着一轮初日，缕缕阳光从云中穿过，江中波光粼粼，与群山倒影交相辉映，令人一试到了仙境。如果说北方的山是豪迈厚重的，那么桂林的山则显得妩媚秀美。玉女峰亭亭玉立，巧书云鬓；望夫崖凌晨远眺，深情守候。港口的书童，跳龙门的鲤鱼，盘旋的田螺，绿洲的骆驼，形态各异，变化万千，令游人目不暇接。华山的9匹马在导游的引导与娓娓讲述中，更是令桂林的山出神入化到了极点，使游人真确地领略到了桂林山水的神奇秀美。如果说桂林的山是鸟鸣山更幽，那么桂林的水则是清澈透明，绿得欲滴。俯首看去，江水泛着细细的涟漪，玉塔微蓝，水色晶莹剔透，加之两岸竹林袅娜多姿，山水相映成趣，怎么看都是一幅长长的山水画，凝重中透露着灵动之气，真是舟行碧波上，人在画中游。站在船头凭栏望去，漓江上烟波浩渺，令人神识不足所往。冥冥间，在历史的轮回中，我们仿佛看到了刘三姐当年对歌的地方。几百年的古树，枝繁叶茂，渔舟在水中欢快地游走，人们在田间辛勤地耕作，播闪着收获的希望。往近处一条金发碧眼的外国朋友也来踏青，言语中满含惊羡，笑声欢声不断。这一切不正是一道道更加亮丽的风景线吗？虽然欣赏不到万户炊烟洗暮霭的田园风光，但确实能够看到一个现代的桂林正在茁壮的成长。3. 云南石林。石林风景名胜区位于云南省昆明市石林彝族自治县境内，距省会昆明78公里。这里四季如春，气候宜人，物产丰富，全年适于旅游，是观光度假、避寒消暑的上佳之地。石林喀斯特地质景观类型多样，面积广大，熔岩发育独特，地质演化复杂，科教价值、美学价值极高，享有世界喀斯特的精华、天下第一奇观、造型地貌天然博物馆的美誉。景区先后荣获世界地质公园、国家级风景名胜区、国家5A 级旅游景区、国家文明风景旅游区等荣誉称号，并于2007年作为中国南方喀斯特的重要组成部分，成功溜入了世界自然遗产名录。
石林世界喀斯特的精华。石林在自然景观上融形奇险秀、幽奥旷为一体，奇山怪石惟妙惟肖，气势恢宏，令人惊叹。沙弥文化灿若繁星，史诗悠久，享誉世界。石林喀斯特地貌面积达1100多平方公里，保护区面积350平方公里。主要景区有石林景区、乃古石林景区、大叠水景区、长湖景区、龟山国家森林公园等。其中石林风景区为最负盛名的核心景区，由大石林、小石林、万年灵芝、离子径、布少山等5个片区组成。石林风景区为以纯灰岩见状喀斯特的典型集中区，岩石主体是呈浅灰色的纯灰岩及毛口主白云质灰岩。大石林、小石林、布少山、离子径和万年灵芝5个片区分布着剑状、柱状、塔状、蘑菇状、平衡状及不规则线状的各种石峰。大石林由密集的青灰色石峰组成，石峰直立突兀，陡峭险峻，高大刚硬，线条顺畅，最高大的独立岩柱高度超过40米，有莲花峰、剑池峰、象居石台、凤凰书寺等典型景点。最著名的当属龙云题词的石林之处的石林胜境。在小石林中，疏朗秀美的石峰中静静伫立着美丽妩媚的阿诗玛。野性的石林在这里变化出园林之神，锋利的岩石与浓密的绿色相依，精美细腻，让人沉醉。布少山为石林景区海拔最高处，区内多柱状石林，登高远望，林海松涛，柱石参差，漫步山间，石林卓越，剑锋罗列，有布少武士门、布少松涛等独特景观。景点中有海洋生物化石，记录着2.7亿年前石林地区生机勃勃的海底世界。离子园径方圆数十里的荒山野丘上布满了奇柱异石，巨善起伏，古拙苍茫。丛林石壁上有彝族先民留下的古崖画，奔放粗犷的人兽星月图像闪现出原始的神秘之光。万年灵芝高大的灰色蘑菇状和塔状石峰连片分布，蔚为壮观。紧邻离子园径的比木潭旁，石山顶上有一座高约15米的石峰，上大下小，犹如一朵巨大的灵芝，因而得名。夕阳西下，立于灵芝山顶，颇有一览众山小的惬意之感。4. 长江三峡。素有400里天然立体画廊之称的长江三峡，位于长江上游，西起重庆奉节白帝城，东到湖北宜昌南京关，全长192公里，由瞿塘峡、巫峡、西陵峡以及3座峡谷之间的湘西宽谷和大宁河宽谷组成。其中西陵峡以险著称，巫峡以秀见长，瞿塘峡以雄名世。长江三峡是万里长江上较为奇秀的一段，是大自然的鬼斧神工造就的山水画廊，是集名山大川、名胜古迹、古今文化和民俗风情于一线的黄金水道。三峡以其奇山秀水展现出自然界的鬼斧神工的魔力。峡江两岸奇峰异石，记载着数十亿年来辖区的沧桑。沉睡在岩层中那斑驳陆离的生命遗骸，诉说着亿万年来生命演变的历史。辖区数千年的历史和人类古文化令人憧憬，神秘的传说令人神往，不知吸引了多少古今中外的游人。瞿塘峡位于重庆奉节县境内，长8公里，是三峡中最短的一个峡。它是形循险峻的一个峡，端入口处两岸断崖壁立，相距不足100公尺，形如门户，名夔门，也称瞿塘峡关。山岩上有夔门天下雄5个大字，左边的名刺甲山，相传古代8国的刺甲将军曾在此屯营，尖尖的山嘴活像一个大蟠桃。右边的名白岩山，无论天气如何，总是淤出一层层或明或暗的银灰。瞿塘峡水短，却能镇渔川之水，扼8个咽喉，有西贡巴渝数万壑，东连荆楚亚摩山的雄伟气势。古人形容瞿塘峡说：“岸与天关接，舟从地湖行。”瞿塘峡境内主要景点有重庆奉节县白帝城、重庆夔门。巫峡位于重庆巫山县和湖北巴东县2县境内，西起巫山县东面的大宁河口，东至巴东县官渡口，绵延45公里，包括金兰银甲峡和铁关峡。
峡谷特别幽深曲折，是长江横切巫山主脉背斜而形成的。巫峡又名大峡，以幽深秀丽著称。整个峡区奇峰突兀，怪石嶙峋，峭壁平列，绵延不断，是山峡中最可观的一段，宛如一条迂回曲折的画廊，充满诗情书意，可以说处处有景，景景鲜良。巫峡内的主要景点有重庆巫山12峰、重庆神女峰、重庆大宁河小三峡、重庆马渡河小三峡。西陵峡在湖北宜昌市秭归县境内，西起湘西口，东至南京关，约长66公里，是长江三峡中最长、以滩多水急闻名的三峡。整个峡区由高山峡谷和险滩礁石组成，峡中有峡，大峡套小峡，滩中有滩，大滩含小滩。自西向东依次是兵书宝剑峡、牛肝马肺峡、空岭峡、灯影峡4个峡区，以及青滩、蟹滩、空岭滩、腰岔河等险滩。西陵峡境内的主要景点有兵书宝剑峡、牛肝马肺峡、空岭峡、灯影峡。